着中智海台北报道，艺人陈乔恩长期在中国发展，上月回台酒驾惨遭抓包，年收 8.3 亿的他最终要临末交保坐收，目前他已全面复工，还灿笑辟欧洲在中国吃的年夜饭，孩子表喝酒不要开车，惨遭乡民一片虚斑。乡民批陈乔恩不知悔改，竟又拿酒驾开玩笑，照片中还有陈父表情，照片中又是灿笑，乔声不断。不料陈乔恩出面反击，他说，怎么说呢，有时候我的幽默别人也是很难懂。不爽开酸网军，自由时报电子报提醒您，未成年请勿饮酒，酒后请勿开车。陈乔恩放这张反击网军，翻涉微博，陈乔恩坦幽默不被理解，翻涉微博。